宝藏实在是太多了。本月爱用物第一位，滚滚女明星跟大家 say hi。女明星都是高冷的啊，没错，我终于拥有布偶了。好吧，其实国庆节暂时寄养在我家的小猫咪，只能短暂的体验一下拥有仙女猫的感觉。这个月啊，乳液紫、唇膏紫、颈霜紫、面膜紫，还有脱发的。彩妆不是很多，因为这个月没怎么买口红。10月再战，都说了内容实在太多了，马上开始。第一个先说皮宝修护霜，这个产品呢，我发现的时候我就想着马上安利你们，但是吧，我又担心提前剧透完了，发视频的时候你们都不来了，好心机哦。今天放在第一个，油皮乳液来了，外油内干乳液来了，油敏皮有的用了啊。皮宝舒缓修护霜，不要被它的外表所迷惑哈，这是一个被颜值耽误的宝藏。这款的思路就厉害在屏障方面考虑到了所有屏障，一瓶可以同时修护物理屏障、微生物屏障和免疫屏障。这样一来，不管你是干燥起皮的物理屏障问题，还是像泛红瘙痒的免疫屏障问题，都能一步到位。物理屏障方面就是常见的角鲨烷、时间酰、口头糖、胆塞醇，修复皮肤砖墙结构的。这个上期视频刚讲过啊，同时还添加了植物提取，让皮肤屏障的保湿力更强。在平衡微生物屏障，也就是皮肤菌群方面，是增加了天然亚麻籽提取物来抵御有害微生物。然后还有非常重要的免疫屏障，免疫屏障什么意思呢？比如冷热交替脸就红了，秋风一吹脸又泛红过敏了，有这样的请疯狂扣一，这个就是需要修护免疫屏障。这方面一个是海蓝之谜会用到的一个成分叫 GP4G 高端原料，可以迅速减少温度变化对皮肤的刺激，那这不换季太适合了。还没完，更有意思的在后面，我先把一堆成分给你们打在屏幕上，看起来是不是很中医？我呢是一个不怎么相信中医的人，但我是一个相信现代医学的人。开始看到这些成分的时候，我真的超级迷，后来我就查了一下皮宝这个品牌的资料，皮宝是用现代医学来科学的解释中医成分，比如那个防风和天麻，要是写驱风散邪啊，你走开，我不吃这套。实际上呢，它们是可以抑制组胺反应的，抑制炎症因子的释放。组胺反应就是你脸上突然起了个疙瘩，又红又痒。我冬天脸上有时候就会这样，这么一解释就有理有据对吧？完全科学。主要是你们看它这个质地啊，它这个质地我可以说是所有舒缓面霜里面最轻薄的，它里面的乳化剂加的非常低，把一个乳液做成了一抹化水的质地。配方我已经替你们检查过了，你们也可以自己去透明标签查，外油内干的油敏皮可以放心使用。搭配方面可以说是万能搭配，比如说敏感肌，你把它当做一个日常的乳液每天使用；普通肌可以搭配刷酸或者 A 醇都行，可以用来舒缓刺激。像小菜它虽然是油皮，但是在飞机上太久的话，那个空调一直开着，它也会脸干，就很需要这样一个清爽不油腻的乳液来保湿，太适合了。这个真的是我近期发现的最大宝藏。秋冬一到，唇膏也是必不可少的。作为一个很不爱喝水的人，我的嘴唇每天都是相当的惨烈。就秋天一到，仿佛有一个魔鬼，它在抽干你身体里的水分。这两天被逼的办公桌上我都放上小唇膏了。这个月有用到这个曼秀雷敦小蜜油，我用了觉得各方面都很 OK。它虽然叫油，但是不油腻啊，给你们涂看看，涂成这样，不油吧？它里面滋润的成分是蜂蜜啊、植物油这些，能够达到一个食品级滋润，非常安全。我舔嘴的时候呢，是能感受到一点蜂蜜的味道。我因为拍视频要用各种各样的口红，同时就需要一个好的口红打底。有些唇膏吧，它滋润是滋润，但是糊在表面一层油腻腻的，然后口红涂上去也不显色，不够滋润的就仿佛涂了个寂寞，该起皮还是起皮。为什么突然来太阳？我的色温都变了。但小蜜油是我认证过的口红 CP， 它既能有一定的滋润度，又不会影响口红本身的质感。上嘴的时候就会感受到唇部是饱满的，然后唇纹也会被隐形。我去拿支丝绒的口红做个实验啊，找了支纪梵希的这个，因为秋冬嘛，哑光口红会涂的比较多一些，但是它又很干，我就经常刚涂的时候挺好的，出门一趟就卡在唇纹里，干在嘴上了，看起来就很不精致。我先裸唇涂个口红啊，在纸巾上拨一下，看着唇纹，我再用唇膏打个底，这样涂的时候会更显色更顺滑，再拨一下。看着对比，打底过的明显均匀很多，这才是口红的正确打开方式，才能涂出小红书上那种美美的唇。总体来说，这个曼秀雷敦小蜜油的滋润度啊、使用感我都很喜欢，可入。还有一点很重要的就是它是一个食品级滋润，毕竟是上嘴的东西，没有酒精、色素、防腐剂等刺激性成分，像孕妇啦、敏感肌都可以放心使用。而且它才30多块钱，这么便宜就不送你们了，自己冲吧。下一个也是你们催了无数次的品类，颈霜来了 HBN 的视黄醇淡纹颈霜，里面有50克。这么一大个才100多块钱，物有所值。因为吧，我感觉真没必要花那么多钱去买一个说不定还没有什么效果的颈霜，有这些钱买个好点的精华不香吗？他们家做双 A 醇抗老口碑吹爆，特别是这个双 A 颈霜，我记得还上过时尚芭莎。关于颈纹真的是要日常注意，不要激动，脖子有颈纹真的很显老，而且整个人的精致感都会下降。护肤的时候每次都要记得涂脖子，好吗？他们家的全系列都采用这种 PET 逼光屏包装，是这种偏啫喱质地的。我平时呢就是
就是先挤在手上，然后仰起头，从下往上吐，一边吐一边心里默念：我没有颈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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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完成了。他家的颈霜主打成分是双 A 醇，但我们的脖子会更敏感一些，皮儿会比脸上的薄，所以它分为了视黄醇和视黄醇棕榈酸酯。论淡纹 ，VA 最强，这方面是毋庸置疑的。它的 A 醇同样是也使用了包裹技术，就是把 A 醇包裹在一颗颗小珠珠里，来增加稳定性，减少刺激性，同时还添加了原料价格不便宜的2裂酵母来修护基底。我用它还感受到一个很好的效果，就是会减少脸和脖子的色差。我最近脸有变白，脖子就显得黑了。正品里面还有烟酰胺来美白。虽然我知道涂防晒的时候呢，脖子要用和脸上一样的用量，但是这个手啊，挤的时候就是不听使唤，一涂到脖子的时候，你就不舍得挤那么多，然后脖子就一天一天逐渐变黑了。请把真实打在公屏上。所以它不仅仅只是平价，它是真正的把每一分钱都做在了成分上，照顾到淡纹、修护、美白3个方面，性价比非常非常高。年轻人赶快用起来，老了就真的晚了。啊，怎么讲这么慢？加快速度，加快速度！下一个是一个眼霜，我跟你们说它非常有意思。我拿到它的时候呢，就觉得哇靠，这种东西得赶快和你们分享。看它是一个双头眼霜，一边是主打 VC 成分的，一边是主打 VA 成分的。没有见过吧？我也是第一次见，这配方师也太心机了吧！好像忘说名字了，毕生之眼早 C 晚 A 眼霜。我们的脸每天早 C 晚 A 的，白天给他们抗氧化、抵御自由基，晚上用来抗老、修复高损伤。它就把这个思路移到我们的眼睛上了。不得不说，配方师真的太细心了。就凭这点，就超圈粉有没有？它的两头呢，每一边都是10毫升，一共就是20毫升，就等于你花100多块钱，同时拥有了2个功效型成分，性价比真的是很高。我感觉这句话我今天一直在不停的重复。早 C 是包含了8%的 VCIP 来抗氧提亮，支化 VC 的光稳定性、透皮性都不错，就不会像圆形 VC 那么事儿逼。再就是5%的葡糖基、橙皮苷和咖啡因，促进眼部血液循环呢，包括早上的消水肿也给你考虑到了。晚 A 这里的 A 呢，用的并不是传统 V， 用的是3%超 A 酸，也就是视黄醇 HPR。3%听起来有点吓人，但其实是原料组的含量，不要害怕，它是无需转化，直接与 A 酸受体作用，刺激性有没有 A 酸那么强。VA 最拿手的就是细纹嘛，我跟你们说，天越来越冷了，冬天最容易出干纹了，你们一定注意啊！还加了20%的六胜肽，用来缓解表情肌收缩，主要针对动态纹，就方方面面考虑的很周全。而且除了成分，它的质地也是根据早晚护肤习惯来调配的。白天 VC 这边它就做的相对清爽，是精华乳质地很好吸收，属于好推开又好跟妆的那种。晚上 VA 的质地就会厚重些，是这种霜的质地，更适合晚上的肤感。但是吧，它会有一股 VA 的原料味，我看了看，没香精没酒精，而且我觉得 VA 原料味挺好闻的，所以这个就不挑刺儿了。整体来说，除了孕妇慎用 VA， 其他的什么肤质都可以用。再下一个是我直播的时候送给大家的一个面膜。面膜因为我是干皮嘛，所以我平时用的都是纯保湿的比较多。后来是一个博主朋友安利给我的磨皮加提亮的面膜，我先不描述，你们就先感受一下它的话术，简直就是传销组织头头的实力。我就整来2盒，我当时用的时候是没上市的新品，淘宝都买不到的。前几次用的时候吧，说实话我没什么感觉，因为吧我的皮肤平时保养就太好了。前几天不是因为我没卸妆导致皮肤又差又特别粗糙嘛，就出了效果。如果说你是用过 SK-II 神仙水的，敷一片它的效果就和湿敷了神仙水的效果非常像，皮肤会变通透变亮，就是你照镜子去怼着你的脸看，可能以前是有一点暗沉浑浊的感觉，然后用久了皮肤那个通透感会提升。这个面膜简单来说就是1成分好，2吸收好。嗨，大家，这个视频后面的内容本来应该是我到洗手间来给你们敷这个面膜，我一面敷一面讲解，但是后面的素材储存卡坏掉了，所有内容一个没存上。然后呢，现在已经下午3点多了，我这个视频发出来也是8、9点，我现在也来不及重拍、重加字幕、重剪，我就只能快速的跟你们说一遍，但是可能就没字幕了，我尽量说的清楚一点。这个面膜我上一条拍的时候已经是最后一片了，然后我就用了，我现在也没法贴了，我就重复一下刚才，我刚才就是把它撕开，然后贴到脸上之后给你们介绍说这个面膜质呢是稍微厚一点的，因为功能性的面膜它需要有一个压力来促渗透、促吸收，所以敷的时候呢可以这样往上提拉着敷。这里面呢主要是94.点几的酵母提取物，你们有没有发现最近很多国货品牌都会说啊我们添加了酵母提取物，但是我之前就跟你们讲过啊，原料的水平绝对是参差不齐的。它这里面的酵母提取物呢是来自我国著名的上市公司辉文生物，他们家的这个酵母厉害了，是供日本的资生堂还有 Pola 来使用的，是国内做酵母最厉害的一个公司，所以说就是和其他相比啊，你们懂得。这款的膜布呢，它不是像保湿的那种蚕丝的什么超薄，它是稍微有一定厚度的，你贴的时候会感觉整个脸被它包裹的非常紧。主要的一个功效呢，就是磨皮和提亮的功效，真的和 SK-II 神仙水非常像。油皮用了会比干皮效果更好，因为干皮本来就皮肤挺嫩的嘛，你可能感受不出来，但如果你是那种比较粗糙暗沉的肌肤，贴上去之后效果就会很好。而且如果说它卖50块钱一片，那可能我用了之后就是挺好的，还不错。但是它这一盒，它一盒是5片，才
180几块钱，立马我给你们安利的这个激动指数得翻个3倍，因为现在国货的竞争真的非常激烈，里面有混子，也有是拿出真材实料来做产品的。就尽管它的包装可能好像也是有点直男风，但是产品是绝对没有问题的。然后我有联系原料厂那边，想着说去给你们去厂里拍个视频，比如说什么揭秘面膜什么什么内幕，揭秘工厂叉叉叉这种的视频主题，不知道你们想不想看？然后再后面的内容我就可以完全的还原来给你们拍了。下一个是我这个月买了雅诗兰黛的第7代小棕瓶，第7代它的外观就会更有棱有角，质地也会更好一些。之前因为国内法规问题，它的核心成分用了替代成分，现在第7代是回归了这个3肽-32的添加。除此之外，配方也有一些新的改变，但是我今天不打算跟你们说太详细，因为我会在双11付定金之前，大概是10月20几号的时间，跟你们出一期热门大牌精华测评分析。这样的话，你们看完了再决定要买哪个，再付定金。我禁用下来呢，是明显会感受到第7代的修复效果更好，因为我之前用第6代的时候是有点无功无过。不过还有一个原因就是我用第6代的时候，那个时候皮肤太差了，可能什么护肤品都拯救不了。现在皮肤呢虽然长痘，但起码是个健康皮，就是可能有时状态好，有时状态不好。在皮肤状态不好的时候，就会感受到它的修复力。如果你用第6代的效果很好，那么第7代只会更好。那如果说你还在纠结，可以等看我下个月的视频再决定买哪一个。下一个是你们期待的脱发产品。我先强调，脱发产品最权威的就是米诺地尔丁，它是一种药，抹在头皮上的，抹在发际线的。一直都有私信让我出脱发视频，其实我以前有出过，但是我那天回头看了一下，当时的视频拍的实在是太不成熟了，你们不用回去看，我今天就在这里面给你们总结一下。总而言之，就是像一些日化产品做的生发洗发水、生发液啥的，你们就不要买了，都不如米诺地尔丁。它是会有好多牌子的，比如说我们家买过曼迪的米诺地尔丁，还有这个蓝色杆的米诺地尔丁，反正你们只要去淘宝搜米诺地尔丁，就会什么阿里巴巴大药房各种的就会出来，你们随便买就行。小菜用下来是觉得没有什么差别的，然后我们就一直回购最便宜的，因为它已经坚持用了2年多了吧，得有。它呢就属于天生的发际线比较高，再加上这边两边会脱发，用了之后确实会有所缓解，就不会肉眼可见的一直往后了，会让你停在这个地方。但如果说你是太往后了，你还是得靠植发，不可能指望一个生发液给你都长出头发来，那有点太可怕了。还有一点我要跟你们说的是，它这边写了一个5%什么男性专用，但是其实这个东西是男女都可以用的，女性是2.5%，就是一个比较低的浓度，所以不要女生看了觉得女生不能用，男女都是可以用的。不过它有一个缺点，就是前期会有一个狂脱期，就是先会不停的掉，然后再慢慢长出小绒毛，就和刷酸先爆痘后面再祛痘这个过程差不多。如果说你不能接受这个狂脱期啊，还有一个东西是拜耳的一个生发液。拜耳它是一个很靠谱的大公司啊，虽然说它不是药，但是他们也是有人体实验就证明真的会有生发效果的。就这俩供你们选择，如果说首选的话，我肯定还是推荐你们米诺地尔丁啊。下一个是这个内可的保湿喷雾，因为秋冬一到，干皮立马就会感受到皮肤需要非常的保湿才能上妆服帖，保湿喷雾用来用去还是内可的效果最好，虽然喷头依旧是如此之烂。我用它就是2个用处啊，第一个就是比如说我现在已经护完肤了，我要开始上粉了，我在上粉之前先全脸的喷一下，等它到一个半干快要干有一点微微黏的状态的时候去上妆就会很服帖很保湿。第2个用处就是全脸上完粉之后，我会先薄薄的蘸一层散粉，非常薄的那种，就在脸上把它铺开，然后再全脸喷一层喷雾，这样的话又不会脱妆又会保湿不卡粉。总的来说它就是又可以充当妆前的保湿，又可以充当妆后的保湿加定妆，就除了喷头没有任何可以吐槽的点。或者说你们还用到过什么和它功效特别像但是喷头又比较好用的，欢迎推荐给我。这个如果不是因为它好用，妥妥的就是雷品吐槽。还有最后俩了，用了一个卸妆产品，是一个 CoverMark 的卸妆乳，这个我推荐给所有的干敏皮用来秋冬卸妆，因为卸妆乳是所有卸妆产品里面最温和的。像我平时如果只涂个防晒或者画一个特别淡的妆的时候，我就会用它，特别方便，就直接。不过它的那个用量会很费啊，像我全脸要用4泵，所以这桶用的非常快。但是卸妆乳的卸妆力是很弱的，比如说我用其他的卸妆膏，可能全脸揉个10几20秒就卸完了，它的话我肯定要揉半分钟以上。但也确实很方便，因为揉完了之后直接用水冲掉，也是不需要乳化等一些繁琐的步骤。冲完了之后呢，脸上就仿佛像涂了水乳一样，那种有微微的润感，因为它本来是乳就是滋润的嘛。所以说油皮我不推荐，我只推荐给干皮，尤其是干敏皮，这个卸妆是很不伤肤的。最后一个，这个月就一个雷品，你们看它是不是长得非常像多芬的磨砂膏？这个是多芬的磨砂膏，这个是一个多芬的身体乳。我就是因为多芬磨砂膏就是这个冰激凌味道香香甜甜的太好闻了，然后我就想着说，我用完磨砂膏身上有那个香味，为了让那个香味更持久一些，我再用一个同样味道的身体乳，那岂不就是完美了吗？结果这个身体乳把我粘的，我第一次打开的时候都以为它是个发膜，来你们感受一下，
它就真的是那种很粘稠的质地。我的用量呢，也都是和我平时涂其他保湿身体乳用量是一样的，涂完了之后就是粘。不管你是等10分钟、5分钟，还是你晚上涂完了第二天起来，它依旧都粘。而且我身上是那种极度干皮，它涂在身上呢，就会有一种皮肤表面是有一层油油的，但是你仔细往里看，你的皮肤好像还是干干的，同时它又粘。反正就除了味道，该做好的事儿一个都没做好。喜多芬爸爸，虽然我很喜欢你们家的磨砂膏，但是这个身体乳实在是要吐槽一下啊。好了，重拍完了，对不起大家，后面的实在来不及加字幕了。那个啥，9月份呢，因为我9月份确实有点忙，所以说就没有空去逛淘宝呀，搜一些新的，比如说零食啊、生活用品。我这个月淘宝记录非常的空，就还基本上都是护肤品什么的。10月份吧，我努力找更多好用的东西。不过10月底我应该不会出月底爱用物了，我会出空瓶剂。我当博主这么久了，我一次空瓶剂都没出过。咱们整个大型的啊！好了，那如果你觉得这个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请多多帮我一键3连，微博的小伙伴请多多转发关注。那就是我们下个月不对，这个月还有一个视频哦，对，这个月最后一个视频是那种疯狂送东西的，记得来哦。下期见，拜拜。